我父母以前在的时候，每年过年家里都会做很多喜丧，有7个子女嘛，要包上百个粽子和春节。后来呢，我们也做了，我跟我那个爱人一起。开始的时候做还挺好的，那时候还年轻。后来有一次我们这2个人做的时候，感觉很累，后来我就想怎么办呢？就做了这么一个机器。以三角形的形式，我用力的时候它不会变形。就先凿掉2边，把中间这一步留着，不留着中间的这一块的话呢，它是肯定要碎的。让我再看你从暖风到雨
在小屋里，从陌生到熟悉，静静时光回忆。你说你走过的路已远去，孤寂的迟疑的唱一首关于生活的歌曲，深刻的淡